今天，随着大唐锦屏溪风电项目最后一台风机投产发电，国内规模最大的高原山地百万千瓦风电基地在云南建成。大唐锦屏溪风电项目位于云南省丘北县，平均海拔2210米，总装机规模111.3万千瓦，投产后每年可发出清洁电能达26亿千瓦时，可满足108万户家庭一年的用电需求。